启文15篇，诗篇51篇。上帝啊，你的听袂改变，求你怜悯我。你有丰富的慈爱，求你撤销我的罪过，求你洗除我一切的罪孽，洗清我的罪恶。我知家己的过失，我的罪恶不是伫我目睭前。我有得罪你，只有得罪你。我有做你看做邪恶的代志，所以我受你审判是当然，受你责罚是应该。我伫母胎就有罪，出世迄日就是罪人。你以爱的是内心诚实，求你教示我，互我心内有真正的智慧。求你洗除我的罪，互我清气。求你甲我洗清气，互我比洗较白。求你互我听见欢喜快乐的声，互你拍喙的骨头通欢喜快乐。求你黄面无看我的罪，求你撤销我一切的罪恶。上帝啊，求你为我创造纯洁的心，求你使我心阁忠诚的心灵，毋通赶我离开你的面前，毋通对我收回你圣的神。求你互我定心享受你救恩的欢喜，互我的心灵愿意顺服你。我要将你的道路指示罪人，互犯过失的人通归向你。拯救我的上帝啊，求你免除我的死罪，互我通大声称赞你的拯救。主啊，求你开我的喙，我要称赞你。你无爱胜利，若爱，我欢喜献。我若献烧化祭，你嘛无欢喜。上帝啊，你所爱的祭是痛悔的心灵，忧伤痛悔的心，你欢喜接纳。